怎么鸡兔同笼的问题吗？哎，这我们有北大高材生。鸡兔同笼。哎，给我个粉笔。54只脚，鸡兔各有多少 x 加 y 等于20，鸡是鸡是2个，对，2x 加上4y 等于54，就是 x 加2y等于27，然后 y 等于7，y 等于7，x 等于13。解完了，老师。解完了。我们解完了，我们可以走了吗？我们终于获救了。然后呢？谢谢。为什么？你们是鸡和兔吗？难道？不是，他们应该是被困在这儿的。